来偷看姚宝有没有好好上课。哇，三朵，太牛了！哎，三个，哇，半个小时吃饭时间，还有一节街舞课。解压用的笔捏起来软软的，画画课用的勾线笔，这个很亮，这个。做板书的便签，你好啊。到了文体店，啥也想买。那种安眠书，这是我上次想做的那种，这是烤肉店的。想要吗？挺想要的。下个礼拜再买。好吧。白高兴一场，是不是所有的女生看见贴纸胶带就走不动了？因为我们要做板书，然后不知道哪种好用，所以我们三种都买了回来。看是不是都很好看呢？登记本超级可爱的，日记本超级可爱，勾线笔，一个美术图画本，还有一个是劳动本，红笔，哈哈哈，就像玻璃纸一样，这个地方可以贴纸贴贴。哦，这特别好，不会挡住底下的。不会不会不会，绝对不会。找春天的板书。书感觉很好玩，不过做的不是特别好。那开始背诵吧。春天，春天来了，春天来了。我们几个孩子推着棉袄，冲出家门，飞向田野去寻找春天。春天像个害羞的小姑娘，遮遮掩掩，躲躲藏藏。我们仔细的找啊找啊，小草从地下探出头来，那是春天的眉毛吧？早开的野花，一朵两朵，那是春天的眼睛吧？树木吐出点点嫩芽，那是春天的音符吧？铁做的手心叮叮咚咚，那是春天的琴声吧？春天来了，我们看到了它，我们听到了它，我们闻到了它，我们触到了它。它在柳枝上荡秋千，在风筝尾巴上摇啊摇，在喜鹊杜鹃嘴里叫，在桃花杏花枝头笑。耶！周末的作业，这是夜晚，明天见吧，拜拜。